那下面这五个 A 呢，就给大家一些的例子，怎么去啊互动沟通哈。Appreciate， 我们要多赞赏，多谢。所以孩子们帮忙做饭，做 privilege， 洗厕所、洗地，还是洗碗、倒垃圾，谢谢他们，祝福他们，感恩，非常感激他们，而且不是要等很久才谢谢的，马上。而且谢谢的时候呢，不是随便感谢啊，很棒，而且用很直接、很好的品格的字，谢谢哦，谢谢你真的很勇敢，帮我去把这个虫杀掉了，我自己都不敢去做，就把一些的品格的字句啊，你真的负责任了，那么晚了你还帮我洗这个碗，可以跟我们的配偶、跟我们的孩子说。就是碗可能没有洗得你那么干净也没关系，有些就可以放过哈。所以呢，我们要肯定他们 affirm， 要注意 catch them do right， 做得对的马上要谢谢他们，我们要注意要赞赏哈，肯定，而不是常常唠叨说他们所做的不对的地方，那很积极的主动的告诉他们。第三个 A 呢，就是接纳啊，我们知道神创造我们每个人都不一样，要按着他们的长短处来接纳他们，聆听跟尊重他们。然后呢，下一个是 authentic， 很真诚的，当你讲的时候真的很诚恳的讲出来，也很愿意啊告诉他们，也凭着爱心的，而且是不要随意得罪对方的。最后呢，就是 apology， 道歉。我们的孩子小的时候，我多少时候要道歉，有的时候我发脾气，我预备发脾气以前，我还会告诉他们为妈妈祷告，不要妈妈发脾气哈。发了脾气以后我就说，哎呀孩子对不起，我刚发脾气了，你可以原谅我吗？孩子呢心情好的时候就说好，我原谅你，我们就好高兴可以拥抱了。有的时候说 not yet， 还不要原谅你，那我就要等了再问了，那我们就要脸皮厚一点，因为我要建立一个好的、稳固的、健康的关系，帮助他们成为一个独立、成熟的、爱神爱人的孩子。